旋律像片高雄巨蛋，布置就像演奏会，但这其实是高雄市开放首播87岁以上长者施打疫苗现场，长辈家属都觉得不像来打针，反而是一种疗愈。看台戏。这个主办单位很贴心、很体贴，歌选得很好，然后我们大家都是老人家耳熟能详的曲子。除了音乐抚慰长辈，还采于美丁式注射法，确保社交距离，也让长辈轻松不移动。高雄15号一整天预计要施打8000到1万名长者，台中市则是15号到17号要替所有85岁以上长者打完73500剂，光15号上半天就已经打了13700多剂，达到3天总施打率的18%。预计今天可以打掉整批疫苗的1/3。我们接种率是58%，我今天看了蛮感动的。新北15号一整天预计要打完19900剂，上午预定接种近1万剂，实际则是5790剂，半天下来施打率约58%左右。18号开放不在籍长者施打，台北市则是15、16号2天要打完3890剂，也就是半天要完成1/3，约1万剂。大概早上要打掉1万名的长者，因为我们预约3万嘛，然后1天半打完，所以每半天应该要打差不多1万人。全台各县市拼施打率，也要在首波大规模施打中学习改良，希望接下来施打速度越来越快。3立新闻黄大丰周宁台北报道。